嗨，最近有很多人问到我这个机器人复不复杂啊，难不难啊，对不对？有哪些构成的啊？那好了，话不多说，我们今天花2分钟的时间跟大家介绍一下激光焊接机器人的这个组成。嗨，大家好，现在我们看到的这个是6轴工业机器人配激光焊接机。那现在首先的话，我们现在是有3部分组成，第一部分是机器人部分，第二部分是有激光部分，第3部分是辅助装置部分。那机器人部分首先从下到上，这个是机器人基座，这里大家看到的话是有个6轴，第1轴对吧？旋转的，第2轴对吧？是这样上下，第3轴上下，第4轴也是这样，第5轴旋转，第6轴也是旋转，对吧？一共是由6个轴组成，对吧？现在看到这个是控制系统，里面有伺服的驱动和电控都是在这一波组成。这里是机器人的这个就是说示调器。好，机器人都介绍完了，那我们现在就来看，就是我们的那个激光部分。激光部分首先大家可以看，打开这个支柜，这个是激光器，对吧？这个是冷水器。好，这个是焊接头，对吧？上面这个地方是送死机，这个地方是送死盘，对吧？这个是 CCD， 这里面呢有 CCD， 对吧？这里可以看到焊缝，对吧？这个是送死的这个调送时的这个速度。第3部分是辅助装置部分，辅助装置包括就是说这个工作台，对吧？有2维的，有3维的。第2个是就是说变位器，有单轴方转的，对吧？单轴方转的，还有就是说 就是双轴变位器、旋转变位器等等。还有就是第3个就是说视觉，装置有视觉有焊缝跟踪、寻位，以及离线编程软件、离线编程。当然还有就是说最后的一些辅助装置，比如说稳压器啊，就是说变压器啊、气体啊、气体装置啊，还有就是说这个安全装置等等。好了，介绍到这里了，拜拜喽。